糖尿病什么都不能吃吗？我们这边会来介绍简单的糖尿病饮食原则。那当你得知自己是糖尿病患时，你可能第一个会想说，我有很多喜欢吃的食物，是不是都不能吃了？那就是真的吗？什么都不能吃？那我们这边就是来介绍简单的糖尿病饮食原则。其实我们可以把所有的食物分成两大类，第一大类是影响血糖的食物，那第二大类是不影响血糖的食物。那影响血糖的食物有哪些呢？总共我们可以再分成三类，第一类为主食，第二类为水果，第三类为乳品。那像主食类的话，主要有米饭，就是有白米、糙米、紫米、五谷杂粮那类的，都属于主食。还有面类，包括乌龙面、冬粉、米粉、米苔木等等，这些都是属于面类，也是属于主食。那还有面包、吐司、水饺皮或是煎饺皮，然后绿豆、红豆、薏仁，甚至玉米，玉米罐头的那个玉米粒也是属于主食类。还有南瓜，那像南瓜相似的就是芋头、马铃薯等等。那这其实我觉得最好记就是吃起来好像有点沙沙的，像南瓜它是属于蔬菜类，可是它们吃起来都有点沙沙那种感觉，其实都是属于主食。那接下来要介绍是水果，那其实水果的话，不管是甜或不甜，只要它是水果，其实都是会影响血糖的。那像是葡萄干或是芒果干，其实它们做成干也是属于水果类，那它们都会影响血糖。那接下来还会影响血糖的就是乳品类嘛，那乳品类包含牛奶、羊奶或是奶粉、起司、优格或优酪乳，其实因为里面含有乳糖，所以其实它也是会影响血糖的食物。那我们到底可以吃什么呢？那接下来要介绍不会影响血糖的食物，包含肉类。那肉类的话里面就含鸡、鸭、鱼、猪、牛啊，那些肉或是海鲜类，包含鱼啊、虾、螃蟹或是蛋类，这些都不会影响血糖。那接下来有豆制品，例如豆腐、三角豆腐或是豆浆，重点是要无糖的豆浆，这些也不会影响血糖。那还有就是蔬菜，例如红萝卜、白萝卜或是高丽菜啊、花椰菜，就是只要是蔬菜类的其实也不会影响血糖。那还有一种是玉米笋，就是玉米的小时候，玉米笋是属于蔬菜类，但是玉米却是主食哦，这个就要多注意。那还有一个就是油脂类，油脂包括橄榄油、椰子油、大豆油、花生油或是坚果种子类，其实这些都属于油脂。那这四大项就是肉类、豆制品、蔬菜、油脂都不会影响血糖哦。那我们回到刚刚这个简单的糖尿病饮食原则，所以其实会影响血糖的食物我们其实就有这些嘛。那我们其实只要控量就可以控制好我们的血糖，而那些不影响血糖的食物其实呢我们就可以多吃，就是糖尿病患是不用饿的，你只要适量就好。那些不影响血糖的食物其实是可以随便吃，但是还是适量最好。那接下来我们其实影响血糖的食物我们刚刚有说要控量，那每天到底需要怎么控制分量呢？那其实我们可以用个非常非常粗略的计算。第一种就是先把刚刚会影响血糖的东西，就是主食还有水果，我们就以这两个来计算。那主食的话，每餐就是女性大约吃5到7分嘛，其实大家可以挑7分嘛。那男性约吃7到9分满的饭，但饭不能超出碗那么多，就是普通一般饭碗，然后吃大概这样子量，就是每一餐都吃大概
半碗到四分之三碗左右，那就可以比较好的控制血糖。那一天大概也是三餐。那水果的话，每天就是两份。那一份的水果要怎么算？以女性的拳头来讲，就是大概是女性的这样握拳起来，这样子就算一份水果，那就是大概等于一颗小苹果嘛。那如果你说我是男生，也不知道女生拳头怎么样，那你可以把水果切成丁，或是切比较小片，然后放入碗，就是每份水果大概七八分满，就是我一份，所以一天最多可以吃两份。那两份的话，就是大概就两碗七分满的水果。那这是真的非常粗略的计算。但是如果真的一开始的当得到糖尿病，不知道怎么吃，其实是可以这样子分类的。那我这边做一个很简单的女性范例。那像先看左边这个图，女性范例一，早餐就是一碗地瓜稀饭。那个稀饭的话，就是汤比较少，大概都是比较稠粥的那一种，然后还有一些地瓜。我们刚刚是说地瓜也是主食，那我们刚刚那些主食类就是包含饭和地瓜。如果是女生来讲，就是饭加地瓜到五到七分满左右。那还可以再吃一些菜啊、蛋啊，就是那个蛋就是蛋、豆、鱼、肉类，其实就是不影响血糖的东西，都是可以不计量哈，就是适量的吃。那午餐的话就是一碗约七分满的饭，然后加菜加肉，那这边菜肉也是不计量。那晚餐的话也是一样，就是七分满的饭，然后菜肉。那如果你真的还是饿，就可以宵夜喝点牛奶，大概240cc， 或是奶粉一匙。这边会写分量，就是因为牛奶其实刚刚有说嘛，乳制品是会影响血糖的。那还可以吃点水果，因为一天其实还是需要吃点水果嘛。那水果一天最多吃两份，但其实水果的话什么时候吃都可以。那如果我们要比较稳定的血糖的话，其实水果最好就是配合复合性的食物，就是可能配一些有蛋白质或是脂质的食物一起吃，它其实血糖就不会上升那么快。那女性的话，范例二就是右边那张图，如果有些人就是早餐其实吃不太下，那可能就是喝也是一样牛奶240cc， 或是泡一匙奶粉，那也可以吃点水果。那午餐的话和晚餐一样，都是一碗约七分满的饭，然后菜肉都可以尽量吃。那宵夜的话就和早餐一样，所以其实你这样看下来，其实糖尿病患并没有说很难，就是要限制很多，你只要把饭量，就是那些主食量都控制好，会影响血糖的东西控制好，那其他东西就是都可以尽量吃啊，就是适量就好，所以其实糖尿病患根本不会饿到。那水果一天就是最多两份。那如何选择食物，就是那些可以让你血糖比较稳定不会突然飙高的食物。那第一个就是选全谷杂粮类，就是那些比较粗糙吃起来比较难下咽的食物，就像是糙米或紫米，然后或是一些未经制的食物，就是地瓜、芋头、南瓜那些的。那建议的话，一天的这些粗糙的食物大概是在你一天的所有主食类的三分之一。如果以假设我今天都吃白米饭来讲，那你的一碗白饭就是一杯白米中三分之二是白米，那三分之一的话是糙米。那接下来是富含纤维质的食物，那就是当然是吃蔬菜啊，这样就是配合你的那些主食，然后再吃一些富含纤维的食物，那些蔬菜是能比较稳定血糖的。那也可以吃一些热量比较低但是富含纤维的食物，例如木耳或是无糖的果冻、艾玉或仙草，还有蒟蒻，这种其实都富含纤维，所以其实都可以吃，可以多吃。那接下来是避免加糖，还有白糖，例如白糖啊、冰糖、蜂蜜。其实刚刚有说艾玉跟仙草是富含纤维质食物，所以我们可以来吃，可是通常在吃艾玉或仙草的时候，有时候会加很多糖下去嘛，让那个
加一些糖水比较好吃，但是那个糖水就不行，因为里面就已经加糖了。所以当爱玉跟仙草是可以吃，可是它旁边的糖水是建议不要。接下来就是吃复合型的食物，这个刚刚就有说到，就是像水果其实是比较都是糖类，那其他的两大营养素是比较低的，比较少的。那所以建议就是，像如果吃水果的时候，可以建议配合一些有蛋白质或是脂质的食物一起吃。例如我们可以吃个苹果优格，或是一个水果鸡肉沙拉之类的，这样都很好。那接下来，因为糖尿病患有时候会有很多合并症，所以为了避免血脂过高，所以建议多使用植物油和避免高饱和的脂肪食物。那接下来会影响血糖的三个营养素，那第一个就是饮食啦，不是营养素，饮食。那第一个就是饮食，然后接下来是运动，然后还有药物。那这三个要注意的事项，就是我们刚刚饮食建议是要定时定量，就是不要有天，就是每天时间都不固定吃啊，或是量都不稳定。那接下来运动的话，这个真的很重要，就是建议饭后一小时可以散步30分钟，或是这样可以有助于饭后的血糖下降，或是每周运动至少3天，共150分钟以上的中等强度活动。那你要怎么知道就是你的活动量到底是不是中等强度？其实最简单就是，当你运动的时候，如果你觉得可以讲话但是不能唱歌，那就代表说就是你现在处于一个运动状态。那还有药物，这个药物就很重要，因为不同的降血糖药物会有它的降血糖的机制是不同的，而服用时间也会不同，所以会影响用餐时间和频率。所以还是建议至医院去询问医师啊或营养师，然后来看你的餐点到底要怎么样吃。因为降血糖药物有分要施打胰岛素嘛，或是口服药物，所以其实他们对于就是你吃饭的那些分量啊，或是时间，或是餐次都很，就是规范都很不一样。那这边建议的话，就是 ADA 的美国糖尿病学会在2019年会有个建议目标值。那我觉得最重要就是把你 HbA1c， 就是你的糖化血色素要小于 7%。 它这个是一个就是可以看你长期下来你的血糖到底是有没有很严重，或是有没有稳定的。那所以这边的目标值至少我就要先把 HbA1c 先降下来，降到 7% 以下。那它有其他目标值，包含血压。那他血压的话，就是如果你原本是有高血压患者，然后后来也有糖尿病，那你血压建议在149/10毫米汞柱以下。那如果你只是单纯糖尿病患的话，那你的收缩压就是小于130，那舒张压的话就是小于80毫米汞柱。那你的 LDL 就是大家常说的坏的胆固醇嘛，那是建议小于100毫米汞，小于100。那男性的话，他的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就是他的好的胆固醇，那就是要大于40。那女性的话要大于50。那三酸甘油脂是建议小于150。那这些就是 ADA 的2019建议目标值。那 7% 真的要注意。那以上为非常粗略的介绍，那其实都要注意就是。糖尿病患进行任何饮食治疗前，都还是要先咨询医师啊或营养师的意见，以避免严重的副作用产生。那接下来这边就是，也是2019 ADA 的三大营养素指标。那跟去年相比，其实他今年推就是低碳水化合物的饮食，那它的规范主要就是小于130公克的碳水化合物，小于50。但我觉得这个比较难达成，而且其实虽然它是说近一两年来是这个可能是一个还不错的目标，可是它还是说需要很多研究去证实，所以我觉得还是不建议。
那这边简单来讲，就是碳水化合物大概占总热量 45% 到 65%， 那就是不要食用含糖饮料或果汁。刚说可以吃水果但不能吃果汁，就是因为果汁的话其实会让你血糖飙很快，但是水果啊，因为还有一些纤维，其实就比较不会。还有那种低脂啊脱脂食品，其实也建议不要食用。那蛋白质的总热量占20%到 30%，那脂肪占总热量20%到 35%。那这边就是很详细的，其实就是如果你只是想要大概知道怎么吃，这边就不太需要看。那如果想要更了解的话，就继续看下去，或是去询问营养师。那刚刚因为上面有很多就是我介绍粗略的怎么吃一餐啊，或是每天的水果，那最好还是来看卫生福利部国民健康署的食物代换表，它会准确告诉你一份的主食或是一份水果到底是几公克，那它的糖类到底是多少。那这边有一个 ADA 说的，就是个人化的膳食计划应着重于个人偏好、需求或目标，而不是重于任何特定的大量营养素分配。所以建议在专业人士的协助之下，重新评估与建立个人化的菜单。那最后就是这个影片结束了嘛？那本影片仅为传递知识用，不得用来取代医师的诊断与治疗。那建议糖尿病患应先咨询医师或营养师意见，以评估规划个人化的膳食。那影片中如有不妥之处，当然欢迎留言告知。那如需修正或补充说明，都我就会放在影片的资讯栏位。谢谢。